哟，他不弄了，拿盒子舀下来吧。走吧，朋友们，拿家伙下去溜两毛去。冬天来说，下边这个风啊还小点，大晚风太大了，站不住人呀。哎呀，这不是刮沙尘暴的。好家伙，活活的。哟，那我下网直接逮一个。圆活了，大地方还有一个，行呗，我下网有收获，这黄河家鱼一个，上来吧。鱼在这儿了，哎呦！好嘞，这个死鱼不拉上来。朋友们，咱赶海没吃吧？茫茫大海，下来逮。点按关注啊！看水平面，这有大风大浪。这网好像悬住了，这个泥太软了，再往前走走，随走随收。